人人练，是不是？来，你来，是不是？啊，人人都要动口。中国现在就是说素质教育、两全的教育，面向全体全面发展，要面向全体。先听年轻老师课吧，老教那个好的，好的不用你教他也棒。不是我上午说了，是不是？观念差的，是吧？你看这个孩子就发不出音来，啊，中国，你就来看老师，中是吧？看，来，你再说，哎，你贴近了，那孩子感到你正在教他，主要帮助那个孩子说的不太好的，对不对呀？哎，就这样，上课就会多，就是用卡片，或者像现在练这个中国的老师讲课呀，我没有取得他的课件儿，苹果树，孩子读对一个，那苹果啪就掉下来了，是不是啊？或者读中了一个词儿，啪就开花了。像你们做的都很容易的理工啊，我是到现在我就不会，我靠我嘴说。啊，会说话是练出来的。我小时候兄弟姐妹6个，你看我嘴是最巧的，小时候就能说，小时候就特爱说。啊，不要怕，所以我在中国老说了啊，我说这个不要怕他能说，你也别管他乱说不乱说，是不是？真正你的乱说是大了，他才能明白哦，我说这事不太对呀。小声地说，我小时候爱说的，我们家兄弟姐妹6个就我有出息，一个养他们6个，没问题的，是不是啊？我老二就爱劳动，说话弄不，我妈妈说弄不出来。他过得痛苦，不要怕说，以后的社会是一个交际的社会，你不管用语言说是交际的。在中国我考察好多，你包括到美国到那考察，你看那个能的，不是你真正的科学家，他也不一定是真正的科学做到最高了。他什么好？沟通。北京市有一个著名特级教师，数学特级，没有上过大学，就是初中，全国人大代表。各个学科老师包括大学教授都喜欢。叫吴正倩老师，首先长得跟我气质60了，很会沟通。你看他老练的沟通艺术特高。我老问语文老师怎么能喜欢这数学老师呢？是吧？包括师大教育系的教授都喜欢用那老师，真不得了。见谁说的都特别得体，是吧？一见你，哎呦，你长得真好，哎，我真羡慕你，是不是？你看他就练吧，哎，你看他练着，你这嘴就练得很那个。哎呦，李老师你怎么样啊？都挺好的，吴老师。哎呦，一听说您过得特别好，吴老师心里就特舒服。哎，语文老师说的，你看你沟通的，就是要练，因为我们谁也学不了，咱语文老师也学不了，什么老师学不了？为什么？你天天这么练，嘴就很巧，是吧？所以啊，那咱们一般你练得少，一说话就惹人，就伤人。那北京商人的人多了，是不是啊？为什么这个人也不投你票呢？就是你说，就是我没怎么招他，他就不投我的票，他就老在背后说我坏话。那就因为你和你沟通要出问题，所以语言沟通很重要，一定要练说。现在中国有鼓励说比写都要重要。真正你看，好的科学家不是他的业务做到最尖了，对不对？一定是你沟通各方面很全面。这就叫全面发展。听说是练的。读呢，也是练。我上午说了一点，是吧？读、写也是都是靠多练。但是现在我就老想你们的孩子，假如我要是个美国的孩子，我就学中文，包括我是中国妈妈生的我在这也学，我这周围都是外语，我也很反感这种。因为中国人学外语，外语是考试的科目，你这汉语你不能全美国人都考你汉语，这达不到。我觉得这咱可达不到。那既然这么一种语言，所以你就多要给他方法，给他形式，是不是？就想尽量给说。你别在有的地区培训的时候，有的老师说了，陈老师，那个孩子老动，什么老是动？上次跟你说，我们老盼着下课。你要以中国形式管他，就干嘛呢？你出去，你再这样我踢你。你说行吗？不行。可是你们是干嘛？既然咱做义工，既然咱们都是在普及中国文化，在宣传中国文化，就得爱他。他既然来了，他在这感受，人都在这用中文对话。老师和学生用中文对话，是不是也在学习？你干嘛非要让他会呢？他听得多了，其实表达不出来，他不理解了。我怎么觉得你也在做事呢？所以老师这个要打消啊！
所以不要去反感他，你在这听一听，那么你就整天对一天的听你10句你好你好，注意纪律注意纪律，这不也在学中文吗？是不是啊？知识和习惯，知识和能力，知识和情感态度价值观，你和它综合在一起，不要为知识而知识，好不好？啊，这听说读啊，他能读上读就读上，读不上你帮帮他，再读不上你让好的同学带带他。你们要会当老师，一个笨的老师是嘴一节课说个不断，老教他老教他。我上不上你老教他永远教不会，他老靠着你。你一个聪明的老师是让好的去帮助他，孩子跟孩子学语言很快，是不是？他的语调，他的神态，你看看，他的是一个层面的，所以你要用你班上说得好的帮帮他，他是你的好朋友，你要帮帮他，好不好？这是我说的啊，听说读写，当然写作可不要像中国那样去教。中国的学生对写作也是很反感的，哎，好，中国的对写作也是很反感的啊，所以不要往难的教。什么是越教的简单了，孩子越喜欢。中国现在有的领导提到了，语文以后考就考基础，难的那你社会的。中国不是家长老里头去办班吗？补班吗？是不是？中国人领导人说了，那是社会的事儿，社会愿意挣你钱，你愿意交钱你就去吧。我们学校考简单的，以后6年就考1年级了。所以你们这个就真正中国都是6年就考1年级的，你们现在教的就是1、2年级的。啊，下面呢我就演一个跟咱们一块儿互动啊，一块儿互动。比如说咱们就教一个小文吧，我不要这个诗呢很简单，也教这个龟兔赛跑。我看到马丽萍的教材里有个龟兔赛跑。这是童话故事，不是真的，是不是？读，学生自己读，上来不要老师泛读。中国有的专家反对老师泛读，占用学生时间。你不要老亮你的绝活，我是个播音员，我是什么的，是不是？听课听这个是个不及格的课，所以呢，让学生自己读，只读也好，什么也好，都成，带拼音的不带拼音都成。读不过去不要紧啊，你在这转，谁读不过你就帮帮他。读完了以后，我建议来13个人，你看多少个句子，每人读1句话，又一遍读吧。读要丰富多彩，好吧？我还可以男女对读，男生读一段，女生读一遍，3遍读，千万不要翻读啊，让孩子模仿你更不成。好，这是读吧。上午我还说了个说，好，把它隐去啊，讲个隐去。谁来讲一讲故事？也不要找一个会说老到前面讲，同桌讲，互相讲龟兔赛跑的故事。读，讲，问什么？最后结果谁赢了谁输了？为什么？就2个问题。不要从头至尾问个遍。发生在什么时间？像咱小学老师絮絮叨叨的，是什么地点？怎么引起的？起因是什么？你别介，就让他大体讲结果为什么，再讲为什么，是不是在讲起因结果就都有了？这是我说的读、说、讲、问。好，再来一个什么？演，好吧？谁来演一演？这个时候还是都练，都在练什么？练对话。他要对话的。孩子都喜欢对话，一有对话就有了情节了，是不是啊？演，找2个到前面演一演，这又一个形式了吧？还有我再跟你说什么？编故事。龟兔赛跑，第1次谁赢了？乌龟赢了，兔子输了。本来快的到输了，你看这有个哲理了嘛？是不是啊？聪明反被聪明误。老师要让我上课，好了。小兔子本来该他赢，他没赢了，自己犯了一个错误，你们都知道了。接下来这个小兔子惊了，咱们再来一次比赛，咱让小兔子赢。谁来说一说怎么能让他赢？
老师不是他就不睡觉了，他警惕了，他知道了吃了什么亏了，是不是？好，那谁到前边说一说，变结果，编完以后第3次，好了，小朋友们，咱们再这样，第1次乌龟赢了，第2次兔子赢了，第3次咱让他2个都赢，谁有办法？练思维，练想象，练智慧，都赢，是不是啊？好，让孩子编到什么呢？小兔子到河边了，再设计一个情景啊，遇到一条河怎么办？兔子过不了河，乌龟两栖动物会过河，所以兔子早点跑到这儿了没有用，过不去。小乌龟爬得慢，过用，也不能当第1。小兔子不服啊，就到这2个商量，小兔子，你看我现在过不去，怎么办呢？你让他演。小乌龟，哎，你看我。可是小乌龟一想，太自私了，说咱2个不能老是你赢我赢啊，咱们合作一下。来吧，你是我的朋友，踩到我的背上，我把你驮过去。2个人都赢，一块赢了吧？所以你告诉他一块赢，你有办法吗？想一想，编一编，答案多了。是不是可以开始？兔子太重了啊，童话嘛，哎呦，你太重了，压得我受不了。小兔子，哎呦，那怎么办呢？急的是吧？这样都可以。童话是没，是不是？它不是咱们真实的事儿，以真实为依托，对不对呀？哎，让他感到跟你演到这练有兴趣，不要去靠结果的科学性，是在这编的过程中练什么？练思维，练想象，练语言，要把你想的编出来。最后一块过去，两个套了起来。是不是啊？你看这节课在这里边读、说、讲、演、想、联想、想象，都符合儿童特点，是不是？再挑出几个字来，你看中国老师一设计，几个字宝宝出来了，你还认识它吗？多认少写，给它再咵挑出来了，孩子再抢着说，是不是？也可以，你点个指别说，好不好？那爬，是不是？等等啊。得，还可以连着组词，认识了。你会组词吗？对不对呀？字宝宝出来了，词宝宝出来了，你再想几个词儿，你看在这一节课热热闹闹的40分钟，就不单一了，好不好？啊，行。刚才陈老师讲的非常好，这是实战经验啊，这是多少年的经验积累起来，对于这个小学教育现在大家有什么这个问题就是说希望给提供时间给陈老师，有没有什么具体的问题问一下？老师你看看。我很想知道你怎么成为一个优秀的，简短的讲一下。那太复杂了，你们得优秀的，讲讲你这个奋斗过程。那个太复杂了。我呢是一个农村的孩子，在座的可能也有，因为我生活在60年代，是吧？60年代人呢都有榜样，心中有榜样，我老跟着榜样走。现在孩子心中没榜样。你别看小时候长得姑娘，但我特别有劲儿，下过地干过活，不怕吃苦的。做的那么称重斤50公斤，那30多公斤我一手都能拎起来，咬着牙，是不是啊？主要就是不服输。现在孩子一看到困难就躲了。青年教师也在中国看到成长人，我们可成当您那样，一下自己吓住自己了。我在北京的成长点，谁敢跟我打，谁在我的前进道路上跟我设障碍，我给他打到底。我到美国也行，美国敢给我捣乱，我也给你打到底。所以我特别佩服你们。在中国，在美国很为中国人争气。我记住了好多人都是说，美国不一定都是好的，我们也不一定都是赖的。我很欣赏这个，你看我到哪儿也是，谁敢跟我打，我从内心从思想上角度知道，不服输的。相声演示，另外背，你看我心中都是英雄，董存瑞、黄继光、刘胡兰、江杰，是不是啊？哎，就是这样，不服输，因为我最起码我就有一个，我得为我的祖宗争气。中国人说要对我的祖坟争气，我们家人是成功的，是不是啊？
所以习主席经常跟中国人要谈理想，谈奉献。现在好多孩子没有理想，理想就是挣大钱。你们在座的好多理想不是光这个吧？还有精神层面的东西，物质是一个方面，精神也是个方面，所以我很快乐的，我自我感到很快乐啊。好吧。待会如果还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继续问。现在我们是每位这个每位老师都来是啊，20分钟左右，然后请那个吕老师和是哪位？吕老师来讲一讲这个需要这个还需要电吗，于老师？课件已经在这。不要也行，要课件已经这就那电脑，那东西都在上面。这个不一样的。做好老师，有美国老师当好老师，都挺好的啊。领导也好老师，愿意考课加油看啊。等一下，于老师，您说你的，我给他考哪儿了？哪儿考？陈老师快乐教育。快乐教育。差异一点，吕老师这样，大家看啊，在写字写好，这是中国的取自一个80岁的小学特级教师、全国政协委员张观英老师的字，这特漂亮啊！我鼓励中国的老师都要学习谁呢？大家看这是谁？秦怡。对，上海的秦怡，92岁了，每天写300到500字的文章，所以鼓励我们老师要做秦怡。啊，德艺双馨，是吧？好，这个考给你们啊。给你考哪来着？是在哪？这个啊，就在中国待着过。这个讲这个吧。好，先考上了啊。让我把我的车转不丢了。这个吧。好。谢谢你们，谢谢陈老师。谢谢，别到北京去听我上课，好吧？听我和我的高徒们上课。来，有点我的手。咱们这英语啊，不能复述好了，反正。不管到哪儿做一个自己的。哎，饭都站起来了。有时候饭就搁起来，时间就这么长。在中国有40分钟，你看着一个长课，饭就起来了，讲的人很细。反正我告诉你说的，那也很厉害，正是有国人的。反正是。那大伙少干，越到大的年纪越得少干。好，我们再讲一讲，在我们还有可能影响到这个交际的其他因素，比如说价值观。我们中国是一个群体主义倾向，集体主义价值观，所以对我们来说，国家的利益是最重要的，然后是集体，然后是还没到个人呢，是家庭。你看刚才陈老师他一说成功的动力是要给他的家庭争光，然后才是个人。所以你看我们在国内写文章的时候，我们常常是写我认为，还是我们认为？我们为什么不说我认为？明明你自己写文章，
为什么？你们想过这个问题吗？如果你老写我认为，别人会觉得你很自我，哎，你很狂妄，对，人家觉得你这个人有问题。而在美国，大家都知道，跟那个 self 开头结尾的字有多少个？100多个。对他们来说，自我那是最正当的，对，最正当的，天经地义的。你像去年，他访美。然后米歇尔没出来见他，你们知道中国人有很多猜测，听说过吗？哎，比如说她长得不漂亮，她不敢出来，她怕被比下去。还有美国不愿意中国成功，他们要给中国点脸色看看，这样的议论很多。为什么中国人有这种议论？是因为中国是集体主义价值观，我们觉得国家的利益是最大的，而你的孩子要陪女儿度过学年结束，这个理由不成立。他们觉得，你像你们小的时候，小学、中学、大学毕业，哪有家长去参加什么毕业式啊？没有，对不对？所以他们说这个不是理由。所以因为这个不是理由，他就在找别的理由，那就是在我们的价值观影响下的理由。可是，在美国陪女儿度过学年结束，这是不是很好的理由？是。他们觉得，如果别的家的孩子爸爸不在，已经很可怜了，妈妈再不去，会给孩子的心灵留下阴影，对不对？所以他们是很好的理由。这就是在价值观不同下会引起的误解。你像我们西施的故事，大家都知道，中国西施是最美调式，最美的女人。为什么她是最美？我相信绝不美在容貌。她的西施和范蠡的故事大家都知道。为了复国，范蠡是她的丈夫或者她的女朋友，男朋友把她献给敌国。复国以后，她又跟范蠡泛舟西海上。即使我们中国人都现在觉得有点恶心，但是这个故事能千古流传，拍成电影，写到小学课本中，那一定是受中国人是追捧这种价值观的。像我们，你像王昭君呐、文成公主啊，都是为了国家的利益牺牲的。所以像这都是价值观的问题。外国学生很难理解，怎么能够把自己的老婆、把自己的女朋友献给别人，然后还能再回来？对他们来说，这些都是价值观不同。比如说愚公移山的故事，大家都知道，可能有的课本还有。我们说愚公和智叟，我们是讽刺的，但是可能美国学生真的觉得愚公是个傻子，他觉得你为什么不搬家，你要搬山呢？山可能搬得走吗？不可能。我们中国是很有革命浪漫主义精神的，我们相信只要我努力，我一定能够成功。这个我们中国是特别强调，我设立了一个目标以后，我只要不停的努力，我就会成功。但是我们也看到他不可能成功，所以最后还是神搬走了大山。中国人为什么不走出大山？外面的世界很精彩，外面的世界可能也很无奈。我在家有口饭吃，出去可能连饭都没有了。所以我们是求稳的，这跟我们的农耕文化很有关系。我们农耕文化春种秋收，要有种子的继承、农具的传承，这些都要求我们稳定在一个地方。而西方文化的源头是希腊文化，希腊文化最开始是游牧文化，是逐水草而居，后来是海洋文化，它是向外扩张的，它都不是一个要稳定的不稳定在这儿的。所以像这样的故事，学生很有可能造成误解，就是这些人真是傻子，他看到的只是搬家这个事实，而看到的不是中国人的追求的精神的方面的生活。所以像这样的，我们要给学生讲的是我们背后体现出来的文化，而不是只给他讲这个故事。比如说幸福观，中国人勤劳节俭，我们说这是我们的美德，没有一个民族可以跟我们比。我觉得只有犹太人
跟我们很像，犹太人跟我们非常像，勤劳节俭，然后重视孩子教育，死了不地都跟我们差不多。所以，但是你们想一想，我们所谓的美德，在你们的孩子看来，在我们的学生看来，这是美德吗？傻，哎，他们觉得傻。你为什么要那么勤劳，要那么节俭，他们甚至说我也不要你的钱，你为什么要给我们，对吗？可是即使孩子这么说，我们还是要做。这个就是你们虽然都已经到了美国了，是不是还是有这样的？哎，这个就是你们受到中国文化的影响，而你们这些影响，这个不是随着你们地域的搬迁，不是随着你们经济的变化而变化的，文化的变化永远是滞后的。那我们要给学生讲的是什么？这个是我们中华民族的美德。为什么我们这样的是美德？因为我们跟美国没法比，土地跟美国差不多大，但是我们美国有3亿人，中国13亿人，这数字都不知道真的假的。这官方老是说13，但实际上远远超过。而且美国的土地大部分是可耕地，而我们的可耕地非常少。我们用那么少的土地养活了那么多的人，是一种奇迹。我们总要准备那个明年、后年的灾难。我老了怎么办？以后万一我没有工作怎么办？所以我们必须勤劳节俭。而美国它没有这些像我们这样的后顾之忧，所以它不用。你不要就是我今天上午说异中求同很难，你不可能像美国人一样，你受不了，他们更不可能像我们这样。但是异中求通，我们能够沟通。我告诉你我是这样，我为什么是这样，我也能理解你，这就够了。你像审美观有没有冲突？你们都有这样的体会。你们给孩子买衣服吗？买。你们的孩子多大？他们要自己买。他们不喜欢的小孩子可能还没有。我觉得一到了12、13岁以上，你就别给他们买衣服了。他一定觉得你买的很难看。他觉得你买这是什么呀？他穿的衣服你也看不上。这就是审美观不一样。你们的孩子是中国孩子，但是他们接纳了很多西方的东西。你像这个人是中国人看来不是那么美的人，对吗？你们觉得他好看吗？可是外国人真觉得她是东方美女，中国美女的代表。她刚好是跟中国的美女标准全部相反。对，我们说大眼睛、双眼皮、白皮肤，她全部相反。可是她特难看，可是老外可是觉得她好看啊。老外觉得在街上发现她惊若天人，给她带到法国，她成功了。所以这是审美观不同。我们的孩子很多孩子也已经要晒黑，对不对？你们的孩子也已经要晒黑，可是你要告诉他，如果你要想让中国人说你漂亮，你别晒那么黑。我们中国是什么？以白为美。你们想一想，为什么我们以白为美？以白为美。因为我们不白，一白遮百丑。为什么一白遮百丑？你们想想，在中国谁黑谁白？说的对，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农民黑，在建筑工地里做苦工的人黑，黑代表了他的经济地位，所以经济地位也就受到了社会的这个整体评价的影响。慢慢的，我们就会形成这种白好的这种传统，而对他们来说，他们刚好相反，一定是有钱还有钱的人，你才有功夫晒，你才是有钱人。所以像这种，我们要跟他说，中国人为什么老拿着伞？你们现在还拿吗？拿了，但是拿帽子这一样啊。我们防晒霜啊，还有草帽啊，一定觉得白好看。这个是审美观不同造成的。比如说时间观念，我们在中国，如果我在银行办事，你插进来问一句话，中国人可以理解吗？可以，因为我的时间是半个小时，你问一句话可能是1分钟都不到，那我会容忍。可是老美会容忍吗？不会，他们觉得这个时间是我的，为什么你来侵占我的时间？因为我们中国的时间观念是一个环状的，他是觉得在一定的时间内
和谐圆满的处理好几件事，这个是最好的。而老美的时间是一条线，它是在这个线上的行驶，那这一段是你的就是你的，这一段是你的就是你的，他会觉得在我的时间段我也等了好长时间，你侵犯了我的利益，那我当然不能答应。所以遇到这样的情况，我们要跟学生说，中国人和美国人的时间观念是不一样的，思维方式，我们中国人是一种直觉的整体的思维。我们常常用的是联想啊、隐喻这样的方法，我们常常会从小事推出大道理。你像我们的有一个课文里说，对这些犯了罪的人该怎么办？他下面的回答是：杂草不除，禾苗焉能健康成长？哎，你让老外一看，这都哪跟哪儿啊，对吗？完全不靠边儿。可是我们能理解吗？能理解，因为我们是在用形象的，联想式的来想这个问题。老外他会怎么想？你犯了罪，犯罪的人应该受到惩罚，所以你应该进监狱。他不理解你这个东拉西扯，然后还要想象，还要隐喻的这种方法，绕一大圈的方法。你像这个，我照的照片，星期一4点到10点，星期二、星期三都是4点到10点。你们想，如果我们中国会这么写吗？不会，不会，我们会写星期一到星期六，10点到4点，星期天关门。我们的思维是一种整体的，像跟中医是一样的道理。我们说头疼医头，脚疼医脚，那我们中国人那是讽刺一个不好的医生，可是老美就是要头疼医头，脚疼医脚。如果他们看病胃疼，我们中国人绝不对胃做事儿，我们中国什么按摩腿啊、按摩脚啊，对，我们是整体的考虑，而考虑的不是只是你局部，他们觉得是整体协调才是一个最好的状态。这些都是思维方法不同造成的。交际方法我们跟他更有很大的区别。比如我们中国人借了你100块钱，他没还，我们怎么会要回来这个钱？我们会启发他。上个星期5，我们一起买的东西你喜欢吗？他要是觉悟了呢，他就还给我了；他不觉悟，我继续启发。我也想买点东西啊，他还不觉悟，我们再启发。我现在有点缺钱呐，我们一定不会直接的说。如果我们直接说，对方一定会说：“哎呀，对不起，我忘了。哎呀，你怎么不早提醒我？赶快还。”但是他心里高兴吗？不高兴。所以我们的交际方式是迂回婉转的，但是对老外来说，他们完全抓不着头脑。我们比如说，如果人家问说你喝水吗？我去买水，你喝水吗？我想很多中国人，我不知道你们还是不是这样，我第一个感觉都是说谢谢，我不要。虽然我很渴，对吗？你们还是这样吗？还是你看，还是中国人。可是人家老外真买了一瓶水，他自己喝的时候，你心里说这人怎么这样啊？对不对？如果我们中国人不会问我渴，你一定渴，我买一定会给你买。这是交际方式。我们要跟着老外常常说，我摸不着头脑，他们的 yes 和 no 不分。你说他 no， 他说 no 的时候，他常常表示的是 yes。对，这是因为我们的交际方式不一样。定式，它跟偏见有关系。我们看这个，说外星人不幸落入地球，我不知道往前走，往前找应该怎么找？箭头往前，箭头。刚才要第二哪个？上边你刚才这个。那我说得了。我说外星人不幸落入地球。我被上海人抓住，把他放在展览馆挣钱，收门票挣钱。说被河南人抓住，马上复制一批卖钱。被东北人抓住，让他，被东北人抓住，强迫他学2人转。被山东人抓住，让他喝酒，看他是敌是友。让广东人抓住，洗吧，把他吃了。我们大家不笑，但是你们可以试一试，你们把这个笑话拿给你们的学生，100%他不笑，他听不懂，因为你们笑是因为在你们的脑子
子里有这个定势。河南人都是什么造假呀、小偷小摸呀，其实河南有很多英雄，远的不说什么焦裕禄啊、任长霞呀，那都是英雄。那为什么不知道从什么时候他得罪了谁？一说，哎，对，他是一种偏见。我们有没有偏见？我们有。比如说，老美说，我们的课本说，美国人喜欢喝咖啡，中国人喜欢喝茶。可是我们的孩子到中国一看，30岁以下的年轻人都喝咖啡，喝茶的，他们喝咖啡最多的是喝可口可乐。所以这就是说我上午讲的原则，我们要告诉他传统的中国人是喝茶的，但是现在的年轻人他们一般也不太喝茶了，他们也喝咖啡，也喝可乐，这样才不会让我们的学生到了中国以后有这个 culture shock。为什么老师教我的不对？我跟年轻人一交往，我觉得老师说的不对。你像自然环境，对我们也有影响。比如说古道西风瘦马，我们一想到西风，想到的是什么？西风麻将啊，这真中国人员。还有什么？哎，西风我们想到的是寒冷、凄凉、分别，对不对？哎，这个跟什么？跟我们的环境有关系。因为刮西风是初冬的时候带来的是寒冷，是吧？是寒冷。但是老美他没有这个自然环境，他不会。比如说我们在中国给别人指路的都是说你向南走，向北转，老美完全不懂。我在亚特兰大能充分的理解，因为我们住的那个路口啊，6线都不够，8线，我们走都不知道怎么走，转到这儿还有一个。为什么北京人能够知道向南走向北走？因为我们是正南正北，所以北京人会说你向南走向北走。老美去了以后，他完全不知道，他是知道每一个字，但是他不能完成交际，不能完成任务。这些都是因为地理环境造成的。你像一会儿，这个时间的概念，在不同的地方也是不同的时间。你在农村说一会儿可能是1个钟头，你要是在北京说一会儿可能是20分钟，你要是在很小的一个城市，它可能只有多长时间？2-3分钟。所以你的时间的概念在不同的地点都有不同的理解。你像最后我们再讲一下隐私观念。老外常常说我们没有隐私观念，其实我们中国人是有隐私观念的。我们孟子我们都知道孟母3000的故事。孟子还有一个故事也很有名。他有一次到家以后，他基坐，他的妻子基坐，像簸箕一样坐。以前我们没有椅子，是席地而坐，这是一个不雅的坐姿。所以他跟他妈妈说我要休妻。他妈妈说你回去的时候有没有把门帘掀得响一点？有没有大声的说话？他说没有。那孟母真是教育家，说错不在你妻子，而在你侵犯了他的隐私权。你像在中国还有一本书叫《弟子规》，大家都知道，是教小孩子行为规范的。其中有2句叫“将入室，生羔羊”或者“生必羊”，都可以。那他告诉的人，如果你要进人家家，你要先大声说话，让人家知道你来了。你像长城有什么作用？抵御外敌。但是长城修在哪儿？修在高山上。我们花那么大的财力，那么多的人力，在高山上加高一点点，为什么？它抵御外敌的作用真那么强吗？哎，它其实是一种隐私，是心理隐私。长城外我不要了，我们给你，长城内是我的，我们和平相处。我们中国其实很有地域隐私的观念，我们一个城市都有城墙，一个学校都有院墙，哎，美国没有，所以他们为什么说我们没有隐私观念？我们有的，他没有呢。比如说领养孩子，领养孩子对中国人绝对是隐私。领养完第一件事是搬家，别让人家知道，对不对？但是老美呢，他都告诉他你父母在哪儿。然后我在美国工作的时候，有一天就有人敲门，
他告诉我我是领养的孩子，你能不能帮我写一封信？我要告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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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有人说因为长得不一样，可是你们知道他们领白人的孩子也告诉，这只能说我们的隐私观念跟他们不一样。为什么我们胖不是隐私？首先我们没他们那么胖，他们那个胖真的是胖，哎，我们没那么胖。再其次，我们吃饱了饭才几年呢，我们原来一直是以胖为美的，我们的胖有很多好词啊，那叫什么？心宽体胖、丰满、富态、温暖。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胖没有那么不好，所以我们不是隐私。为什么我们的工资我们的收入也不是隐私？因为一起进一个单位的人都一样，它不代表人的能力，所以我们有我们的隐私，他们也有他们的隐私。只有说各美其美，你美你的，我美你的，没有不能说我们就完全没有隐私。好，我就讲这些，如果有什么问题。一会儿太快了，对，给我的时间就是这些，讲20分钟，你们。因为客人嘛，后面还有老师呢。我们请客人来，我们要带客人看客人。好，那张老师上来。客人，我们请的张老师。我想在这儿，没有张教授，你知道，他们都是这个话语非常渊博的，很多东西他们对这个纵横驰骋的，他们在这方面有些问题做些想法呀，可以提供他们。好，那个一个人20分钟到我的时间了，我想呢我就不再用什么 PPT， 一个是我想问一下大家在教学当中有一些什么问题，我想特别想知道就是比如说汉语教学当中词汇问题、汉字问题，包括语音上的问题，我们一起可以来探讨一下。如果一定要让我说的话呢，我想说还是我今天开始说的，我觉得外国学生和我们华裔的孩子的学生学语言，他们面对的问题是不一样的。我个人觉得，我们对华裔孩子的语音问题，我们应该包容，因为即便是我们的老师，你们未必普通话说的就那么标准。我不知道你们觉得我普通话怎么样？在北京师范大学，我们这个学院是个教外国人学汉语的学院，我们有50多个老师，其中1级甲等就是播音员水平的7个。我不是，我是1级乙等，甲等97分，我是96.7。那我差在什么地方呢？这我就要跟大家说，就是有的时候很多规范的问题我们不知道，比如说海南岛长的那个高高的树，我说棕榈扣分了，人家说棕榈，哎，是吧？所以有的时候就是在这些方面呢扣分。但我个人觉得呢，我们的父母做老师本身我们就是带有方音的普通话，你要求孩子在语音上多标准，那是不容易的。再说，一个洋人学汉语，我们常常说的语音，他能说的跟我们一样吗？那是他来生的事情。就像我们在座的老师，你们在美国待多少年，你们想把英语说的跟美国人一样，那是咱们来生的事业。所以我就有时想，就是我们在声母、韵母、声调这方面，我们都可能出错，但是出错不一定很交际。比如说江浙口音的老师说：“张老师啊，吃饭了没有啊？”没问题，是吧？东北老师跟我说：“一顿吃3个大包子，还没吃饱。”我觉得在滋不分嘛。有的时候啊，就是大家要注意一点声母的问题呢，就是中国古代的声母有一些保留在我们的方言当中，而且是有对应关系的。
就是我们今天的鸡、七、西这3个音，在古代读的是歌、科、呵，因此这是完全对应、整齐的对应。那么这个鸡、七、西读歌、科、呵呢，保留到我们的方言当中。有些方言，比如说，在座的老师有没有东北老师上街是不是上街？对不对？家是不是嘎？是吧？西安的人下是不是哈？湖南的人去是不是客？客什么地是吧？所以当这种方音的声母的变化，如果你不能纠正的话，是可能影响交际。我就听说过这样的段子，一个湖南人在河边大声喊：“我的孩子掉到河里了！”很多人就救，他是鞋，但是鸡、七、西和歌和这样的区别。好，这个是声母，所以我想声母的问题对我们的交际影响有限。我们中文教学1个星期才1次，一次才那么2节课，我们要拿出多少时间去训练它的声母呢？没必要，对不对？好，我们再看韵母。是不是我们在座的老师，你们的韵母就都没问题呢？不是，在座有没有西北地区的老师？西北地区的老师在说话的时候，他们倾向于把前鼻音读作后鼻音。我是甘肃人。阿宝一说，你问我爱你有多深，爱你有几分，月亮代表我的心。前鼻音都读成后鼻音了，影响交际吗？好，当然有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个美国学生，我说的这是真事儿，普林斯顿大学在北师大办班，他是真的是美国的，另外一个是意大利的一个女孩，她到美国读大学，然后她也来北京上这个我们叫湖北班。结果他们俩一说话认识，湖北班就是普林斯顿大学的周志平，不知道大家听过这个人啊？周志平说：“哎，你们怎么认识？”他说：“女孩子说，我们是在床上认识的。”所以这个时候有点麻烦，是吧？那周志平姐就是，如果学生出了这类的问题，老师最好的解决办法是，你不要马上纠正，你装着听不懂，他说：“哎，那是你们私人的事，你可以不告诉我。”学生觉得我这话有什么问题吗？我们是在船上认识的，他说成床上认识的了。他一听，哦，原来船和床是2东西。好，我们再看声调。声调呢，我觉得在座的老师们的孩子，你们的孩子如果读中文学校，我觉得声调不是大问题，是不是？他们其实，在对外汉语教学当中，声调是最大的问题。语音教育是最大的，是吧？所谓扬腔扬调，就是他们找不着4声。我刚才讲词汇的时候，跟他们说4声，这个为什么我们要有4声？区别意义就要跟他们说清楚。比如说我的学生一跟我说：“老师，请问。”其实他说的是请问，我就说：“哎，免了。”那我要让他知道，他的发音的错误会带来交际多大的啊，那么有的时候，我上课我们搞这个角色表演的 role play， 有的学生扮演餐厅的服务员，有的人扮演顾客，这个顾客往那一坐，我们的学生表演起来很投入的。服务员，我要猪食。我说停。我说我们是人吃饭的地方，没有猪食，只有主食。这个时候他会意识到，这个发音一错会有多大的麻烦。好，到这儿，我想跟大家说一个我的结论：在对外汉语教学当中，语音最重要的问题是声调。如果我们的班级里面有洋学生，把你们的重点放在他的声调。对于华裔孩子来说，语音几乎不是什么问题。